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爱自己 Love Myself， 我是解说员刘祖婷，我是解说员张馨予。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大风吹，吹什么？接下来由我们来带领大家进入网课圣经的世界。这本书主要是在分享一位企业家如何用社群媒体来为自己的公司带来获利。在书中的第101页中，我们看到由于网潮的兴起，造成资讯量过于庞大，而消费者会在商品评论区留下正面或是负面的评论，并分析该商品的特点、价格、服务态度好坏。即将要购买的消费者就会去翻阅这些优劣的评论，去决定是否要购买该商品。但是这些只是个人的评论，并不能代表整体消费者的想法。因此，我们想探讨网络言论所带来的影响力。案例1：果果范江验风事件。欢迎来到午间新闻，我是主播张馨予。范江验风在2025年10月29日在 Instagram 上发影片，指控果果和王子不伦，而果果也在2025年11月1日发影片做出回应。现在就带你们来一探究竟。我是范江验风，我就看见了太太与王子邱胜义明确的出轨证据。回想起那一刻，那是我人生第一次体会到那种撕心裂肺的痛。我是果果，很抱歉现在才跟大家说明事情的经过。就是虽然以为自己早就做好心理准备要面对这一切，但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多跟事实不符的说法，所以我觉得必须要说出来。婚姻走到这里，一直以来谈离的过程中，就是这么围绕着都是钱，没有小孩的安排还有照顾。网友根据此事件在社交平台上展开讨论。这种事情也要摊到台面上来说，也太可笑了吧？说什么自己爱小孩，作为公众人物，把太太出轨这种丑闻放到网络上公审，都没想过会波及到自己的孩子吗？别胡说八道，我自己本身也被戴绿帽，恨得牙痒痒，却未得到平反，甚至觉得很不公平。为什么自己明明是受委屈的人，但搞得自己却像个傻瓜一样，莫名背上那些无关出轨的罪名？像范江这种男生最讨厌了，钱赚得少，女生又背负着生小孩的责任，已经够辛苦了，还要被迫接受你这种自卑型人格。换作是我，这种婚姻不要也罢。你们这些女权人是可以闭嘴吗？能不能就事论事？今天是女生有错在先，爱上老王是不会等离婚之后吗？非要在婚内是在哈喽？可是我原本看到范江发的影片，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而且就像 B 网友所说的，出轨的人在想那些什么543，根本没讲到重点。但是现在看到女权人士的发言后，我又心软了啊！怎么办？毕竟我也是女生，感觉可以谅解他一点吗？案例2：王 A 等事件。视频爆唱 You make me 我在这的有你却躺在请问大爷你要我的歌是个坏人就不必你决定 You make me having fever目前记者所处的位置在王 A 等的表演现场，针对艺人的临场表现，网络上出现了不同的声音，让我们来听听大家的想法吧。我认为王 A 等身为成年人，而且还是拥有舞台主控权的歌手，在当下的处理方式过于情绪化，选择直接蹲在一旁，不仅让场面更尴尬，也未尽到专业表演者应该有的危机应变能力。
我觉得这位女学生真的很不尊重人，在未受邀的情况下就冲上舞台，打乱了原本的表演节奏，让场面很难看。我一开始也觉得学生很爱现啦，但看大家一直在骂艺人，我也开始觉得他处理的好像不太妥当。我现在就是觉得两边都有问题啦，一个太冲，一个反应太差。从留言可以看出，网络上的声音也在不断影响彼此的想法。那应该如何去思辨这些留言，是我们大众都应该要思考的事情。这里是爱自己 Love Myself 新闻台刘祖婷采访报道。案例3：黄子韬徐艺洋事件。天哪，需要我假装震惊一下吗？就在刚刚，黄子韬艾特徐艺洋发文，愿我们永远是我们，并配图2个人在海边夕阳亲吻的合照。徐艺洋也同步发文，日落海边10个心愿。随后，黄子韬发布官宣视频，有眼尖的网友发现，手机转场的时间是5月，俩纠结了2个月，终于公开了这个人尽皆知的秘密。让我们来看看网友们是怎么说的吧。人家交个女朋友，还得经过粉丝同意吗？都说了父亲去世不想公布，想等父亲过世满3年后再公布。狗仔偷拍，你们却不去骂狗仔，骂他们不想公开，不该被拍到，实在离谱。难道不公开就不能在一起吗？粉丝不都觉得偶像开心快乐最重要吗？非要骂到偶像都开始忧郁想自杀才要道歉吗？我真无语了。我要是他粉丝，我都心碎死了。粉丝一点一滴的付出，把他送到现在的成就。结果他说自己这么多年来的精神寄托，最大的是徐艺洋的爱。一边暧昧不清，一边又一直说没谈。说白了，就是又想要爱情，又想要圈粉丝的钱。有时候真心觉得他们当明星很累，明明2个人就互相喜欢，却因为大众的观感，没有办法像普通人一样大大方方的秀恩爱。他们在拥有明星的身份之前，也是一个凡人，拥有感情是一件很正常的事啊。黄子韬谈恋爱就像拉稀一样，时隔一段时间憋不住漏了点，最后实在没办法了，窜了一裤裆，而且窜得人尽皆知。听了两方的言论，我也觉得挺有道理的。第一，我是赞同他谈恋爱的，毕竟他也是人，总是要结婚的，也很喜欢他们这对。第二，就是不懂他为何当初那么坚定地否定有谈恋爱的事实，而事后又官宣，打得人措手不及。纯路人，为什么大家都不太喜欢他的样子啊？因为他既要又要吧，哈哈。哦，谢谢了。他谈了还澄清说没谈，不然路人和粉丝也不会那么无语。原来都看出来了。由上述事件可得知，由于网际网络快速的发展，成为评论者和观察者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而网络上的言论所带来的影响更是无远弗届。因此，现代人很容易接受一方偏颇的言论，而盲目的跟从，未保有自己的思想。综合上述事件，我们想知道为何现代人易受网络言论影响而被带风向。何谓带风向？带风向是指透过特定的策略或手段，刻意引导大众的舆论走向或思维框架。第一点，人们在这资讯的洪流中，只选择被动的接受讯息。因为现在的网络资讯量过于庞大，使人不会想去思考事情真正的样貌，只是一味的接受别人丢出来的资讯，所以导致大众只看到片面的消息，而被洗脑成为墙头草，风往哪吹你就往哪倾斜。第二点，物以类聚。人们总喜欢与自己意见相符的人靠近，排斥于不同于己见的人。大数据会根据个人的偏好，选择推荐与使用者想法相同的贴文，而强化了原先既有的偏见，因此造成同温层效应。第三点，从众效应，随波逐流。在不确定的情况下，若人对自己的判断力不太有信心，就会高估其他人的正确度，且害怕自己成为被孤立者，因此选择相信别人的发言，
跟从大家的脚步。第4点，锚定效应，把熟悉或刚接触到的东西作为判断依据。大家习惯将首次接触或是自己熟悉的资讯优先纳为己见，就容易被此讯息限制框架，无法接受其他不同的观点，导致自己视野狭隘。第5点，情绪大于理智。当人们看到偏激或带有极端字眼的发言后，观察者很容易被评论者的情绪渲染，造成自己也未经过大脑思考就被情绪带着走，无法判断事情的对错。第1点，停。接收到有疑虑的问题时，我们应该要先停下脚步，进一步的判断讯息的正确性。第2点，看看是否有其他相关讯息可以佐证接收到的资讯是否属实。第3点，查证，多方查证不同角度的观点，进而思考判断对于讯息的真伪，或是到查核平台确认讯息是否属实。第4点，情绪化，检查是否具有情绪化字眼。若言论中带有大量愤怒、歧视或挑衅性的词汇，通常是为了触发读者的情绪，而非提供理性资讯。检视讯息意图，思考这则讯息是否隐含政治、商业利益或认知作战的考量。第5点，多看些没有被浓缩的书籍资料，请教专家。第6点，勇于提出假说，与不同立场的人讨论，交换意见。第7点，永远保持好奇、开放与健康的质疑。看完果浆事件、王 A 等事件以及黄子韬、徐艺洋事件后，其实可以发现，网络上的风向真的很容易影响大家的想法诶。对，而且很多人原本只是有点不确定，结果在各种留言的影响下，居然就慢慢被带着走了，真是不可思议。而且会有这种现象，就是因为现在的网络资讯量过多，导致人们懒得去整理讯息。所以最后我们想提醒大家，在面对网络资讯的时候，要先停下来思考，多方查证，不要只看单一说法，也不要被情绪带着走，不要成为被风向带着走的人，而是成为能够自己判断方向的人。